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一道牛腩煲。那牛腩好，我已经把它切成这样一块一块小块了。待会水开了以后，我们在滚水里先煮个2分钟左右，我们把那个血腥味煮掉。然后就是不大不小的番茄2颗，再有2根西芹，一根胡萝卜。一个红葱头，家里正好没有洋葱了，所以我就用葱头。如果你家里有洋葱的话，你可以放一颗小洋葱，半颗都可以。接下来就是蘑菇，蘑菇上次有讲过哈，买蘑菇的时候要挑这边紧紧的包住的，不能看到里面黑黑的。如果看到里面黑黑的，就是不新鲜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些配料处理好待用。先把蘑菇切成片或者打成十字都可以。那芹菜如果老的话呢，就用这个把它劈掉一层，然后斜刀切块，跟蘑菇放在一起，因为这两个待会要一起下，晚一点下。再来把胡萝卜切成滚刀块，葱头切小片。番茄这个底拿掉，然后切成片，把这3个放在一起。水开后，先把牛肉放在滚水里，那煮个差不多2、3分钟以后，它水又开了，这个时候它上面会浮着一层膜，这个我们要洗掉。冲洗好后，我换了一个容器，然后盖上锅盖，让它煮开，水不要加太满，没过肉就好。待到再滚了以后，下2片姜，撒一点红酒，再盖上锅盖，转成小火让它焖煮。那半个小时以后了呢，你就要上心了，特别是不喜欢吃肉烂烂的，那你就要时不时就要检查。打开锅盖，这个时候你看到肉也少了，水也少了。那如果家里用阿姨的话，千万不要胡思乱想了，因为肉缩得很厉害，特别是牛肉。你可以尝一下牛肉，如果 OK 的话，我们可以先放番茄、胡萝卜和洋葱。胡萝卜呢不容易煮烂，然后番茄和洋葱呢，我们不怕它煮烂。盖上锅盖，大概胡萝卜需要10分钟朝上的时间，它会烂。那看上去是不是又是一道很简单的菜？什么味精啊、鸡精啊，什么精都不放，因为食材里面包括蔬菜类、肉类，它本身都有咸度和鲜度，只要你买的新鲜，再加上你自己会做，那它就是一道美食。那最后快好了呢，我们放入这2样小鲜肉，记得放菜的先后哈，不要颠倒了，如果颠倒了，味道可能就 totally 不一样了。翻一下身，把蘑菇浸到水里面，盖上锅盖，开了以后即刻关火，这道菜就完成了。那再开的话呢，就最好马上掀锅盖，这样绿的绿，红的红，比较好看。然后呢，再就是我在锅里面是不放盐的，所以你上桌的时候可以带上盐和胡椒，谁需要的话自己服务自己，放到自己的碗里面，这样如果吃剩下的话可以放到明天。好，今天我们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